们现在所在的位置是台湾光子园的外墙区。那我们现在眼睛所看到的锯齿状一格一格这样子，有个凹槽的地方，这个看起来像是一个隧道。那这个其实就是一个所谓的光的隧道。为什么它叫光的隧道呢？是因为我们的电子被加速到接近光速的时候，它会有非常强的辐射。那这个辐射呢，它会产生出我们的光以外，还会有些所谓的游离辐射。那这些游离辐射必须要能够被保护起来，让我们的人员能够安全。所以我们在这个锯齿墙是由一些钢筋水泥一块一块所搭建而成的。所以当电子加速到光速的时候，产生出来的光，或者是它产生出来的辐射光，这个东西都是一个光的形态。所以这名副其实就是一个光的隧道。我们是一个电子形态的加速器，所以我们的电子是从哪里来的呢？我们的电子是从这个地方。这个地方是一个热阴极腔，那热阴极腔的意思就是说，我们都有开过那个钨丝灯泡的经验。那开钨丝灯泡的经验就是会把里面的灯丝给烧热、烧红，然后进而产生电子。那这个也是一样，我们在这边把热阴极烧红之后产生出来的电子，随即马上被送到这个直线段的加速器。那这里的电子能量是1亿5000万个电子伏特。接下来电子会被送到这一个转弯磁铁。这个转弯磁铁，顾名思义，就是让电子可以转弯进入我们的隧道室里面的这个地方。走的路径呢，它就会走这一个隧道室里头的内侧，也就是我们说的内圈。它这一个环就是所谓的增能环。增能环的功用就是再把它加速到30亿个电子伏特。这一个环，它会从前面的这个地方把电子再导引出来，导引到我们的储存环里头。那在储存环里头进行一些能量的交换，就是经过转弯磁铁把光辐射出来的光导引到各个实验站去。大家常常看到的科幻电影，例如《钢铁人2》或者是《魔鬼终结者3》。那大家如果还有印象的话，里头会有一些场景是一个环形的机器。那这个环形的机器其实现在跟大家所看到的环形的结构，大家可以看到这是一个周而复始出现的一个结构性的磁格。那这些磁格的主要的构成就是一些2级磁铁，还有4级磁铁，还有6级磁铁跟一些修正磁铁所组成的。那这样的周而复始排列，形成我们的这个台湾光子园的一个机器这样子。同步这个字也是因为电子从增能环不断的绕行，越跑越快，越跑越快。但是大家可以看到它的路径其实都是固定不变的。路径不变的情况之下，让电子被加速，从1亿5000万个电子伏特加速到30亿个电子伏特。所以它边运转的时候边加速，这个就是同步的由来。那它把电子数加速到30亿个电子伏特之后，会经过一些转弯磁铁，还有插件磁铁，它在里头进行能量的交换，产生出辐射光。就基于这样子的概念，所以我们称之为同步辐射加速器。这一个是我们所谓的超导微波共振腔。我们做一个比喻来说好了，就是说我们血液在人体里面循环，那我们的心脏必须要出力把血压加上去，才能够运转到我们全身。那这个超导共振腔就是有点像扮演这个心脏的角色。我们电子束把加速到接近像光速的电子，在储存环里面运行。我们经过了一些插件磁铁或转弯磁铁，我们会把电子的能量交换成辐射光出去。交换成辐射光出去之后，电子会因此而削弱了一些能量。它是补足了我们电子因为辐射光交换出去之后所损失掉的能量，让它可以维持电子的能量一直维持在30亿个电子伏特，然后持续不断的稳定的在这一个储存环里头运行，所以我们称之为它是我们储存环里面的强心脏。那接近到光速到底有多接近光速呢？以我们台湾光子园的储存环来说，是0点后面7个9倍的光速。我们的辐射量如果在台湾光子园运转的时候，大概是0.1到0.2个微西弗。我举个例子，大家如果去外面晒太阳，在平常在路上走路，平均下来每小时大概是0.18个微西弗。也就是说，当今天台湾光子园在运转的时候，你即便是在我们现在所在的位置，都是非常安全的，比我们去外面铺路的还要更低，所以这是非常安全的一个设施。